全国投资大家好，欢迎投顾名誉黄章先首先呼吁。那么先看今天台股大盘表现啊，今天台股大盘呢，就是说在上个礼拜礼拜五的美股的一个部分哦，在当时哦是形成一个四大指数哦同步的一个大涨哦。上个礼拜五我想哦，包括就是说好像包括像道琼、纳斯达克指数，嗯，这个四大指数哦，大概在上个礼拜五的这个收盘哦，大概涨了差不多 10% 左右哦，涨了快是 10% 左右。那相对我想也就是说哦，在这个休假期间哦，针对这个美国政府哦，尤其是说像这个联准会哈，它又是形成一个叫做紧急的一个降息哈，紧急的一个降息哈，降了一个四码，那尤其哦也释出哈大概7000亿的这个美金哈，哦又来做的 QE 哈，实际上持续性有一个宽松的一个货币哈，那毕竟我想这样子的一个实际上结果，我想反而哈，而是引动哦这个哦市场这个投资人的一个疑虑哈，我想就是说以到目前为止已经形成这个第二度的一个哈。突然的一个降息哦，那这个降息，我想今天降的幅度相当大哈，降了四嘛。那当然的话，就是说这样子的一个实际上结果，也是针对就是说，以在目前这个阶段点，尤其是说哈，像美国哈，当时针对这个武汉肺炎疫情哈，它的一个轻忽哈，那这个轻忽，我想以在现阶段连续这几天来，我想针对疫情的一个部分哈，都已经形成一个哈跳跃式的一个哈，就是说不管是确诊人数或者死亡的一个人数哦，哦，形成一个叫跳跃式的一个成长。那当然话这样子，我想就是说会形成整个一个市场这个疑虑这个当下，那变成说以今天相关的这个，不管是说像 纳斯达克 指数，像哦这个道琼工业指数哦，全面性哦这个电子盘后盘哦，盘后盘又是起起伏伏哦，哦静止不动哦，都全面性哦，就是说又是属于一个哦大跌哦，大跌哦，大概哦快接近5%，那相对就是就是说又是形成一个起起伏伏暂停交易的一个实际上状况，把上个礼拜礼拜五那个大涨全面性又是就做个拉回，那这个拉回起起伏伏目前的一个盘后的一个实际上状况也几乎是静止状态，类似就是台股的一个所谓的跌停的一个态势。那当然这样子的一个实际上结果也引动今天这个台股大盘，本来我们的预期就是说在上个礼拜，尤其是历经这一趟上个礼拜为止，等于说在上个礼拜礼拜五盘中最低来到这个9636点，等于说他当时这个月线的一个乖离率已经超过这个十，超过负十。那当然超过负十，你随时都会酝酿在这个礼拜的一个短线上的一个反弹。那所以说我想我们在上个礼拜五就有一个这个礼拜的策略，我们就说先采一个叫补空翻多，补空翻多来，就是说针对这个波段来修正这个互乖离过大的这个技术性反弹，我们先带各位来抢这个短线上的一个反弹。那当然的话就是说今天这个台股又有这个股市的一个变化千变万化，等于说今天又是形成这样子的一个实际上状况。那毕竟好像今天台股大盘就形成一个开高收低，今天收到今天的最低拉回这个411点，相对就是说虽然就是说礼拜五那个低点到今天还没有去做到让跌破，那毕竟都是属于一个叫岌岌可危的一个实际上状况。那所以说我想针对后续，因为毕竟到今天为止今天这个月线的一个互乖离已经扩大到这个负的 13.33， 我想就是说这个实际上状况已经创下从这个2008年这个金融海啸以来的一个最大最大的一个月线的一个互乖离。好像金融海啸那时候互乖离是有负的 16 点多，那毕竟我想以到今天为止就是说今天这个大盘的一个月线互乖离率已经来到这个13.33，我想这都是属于一个严重的一个偏离。那这个严重偏离当然的话就是说近期如果说各位你是采一个叫融资操作的投资朋友，想必如果说各位等于说我们连续好几个礼拜以来也陆陆续续针对一些产生高档卖讯的一些相关个股，就是说不断
分享给各位，那目的无他，就希望各位你都能够安然的来度过这一趟这个迅速拉回这一趟这个修正的一个风险那希望就是说我们在当时从两三个礼拜以来，我们陆陆续续分享这个高档卖讯的一些个股目的无他，希望各位无论如何根据讯号来执行你该做的这个动作该卖你要执行这个卖。那当然的话后续这个礼拜依然就算今天这个拉回到明后天依然都还有很大的这个机会会形成这样子跌升的一个反弹。那这个跌升反弹，我想我们在从上个礼拜每天跟各位做强调这个跌升的一个反弹充其量都叫做反弹，充其量都还是叫做反弹。那弹上去我想就是说后续你尤其要去特别着重下一个阶段这个策略面的一个重点。因为毕竟现阶段这个六条均线已经全面性做个跌破，等于说代表这个盘势已经全面性进入到空头。那进入到空头，尤其是说目前是在就是说修正它一个月线这个互乖离过大的这个技术性反弹。那这个技术性反弹当然各位因为毕竟现阶段到今天之后，我想所有的个股不会再是齐涨齐跌，好像上个礼拜五之前涨就全部涨，跌因为我想起起伏伏全面性的个股都在做一个拉回。那后续我想就是说这个技术性反弹你要形成一个叫展开这个当下，我想个股的一个走势依然会非常非常分歧。那分歧我想会涨的大概会特别着重一些。不管说在最近这一两个月。整个一个累积这个营收状况。还是比较好的一些个股。营收依然维持这个成长的一些基本面值优的一些个股。我想才是在这个阶段点比较相对抗跌的一些标的。那当然的话这些个股你都可以依然配合这个讯号的一个产生，那当然的话你可以来抢这些个股的这个技术性反弹。那弹上去尤其我们还是请各位密切去留意弹上去之后你要去逢压，你要去留意这个叫卖，或者是说做一个反向的一个避险的一个卷空的一个动作。我想这是在下一个阶段各位你要去特别特别留意着重的一个操作面的一个重点。弹上去我想是提供给各位卖或者是空的一个下一个阶段的这个操作的一个重点，这是针对大盘的部分先花点时间跟各位做分享。那再来的话我想以在像今天美股在上个礼拜礼拜五包括像道琼涨了快接近2000点涨了 9.37%, 费城半导体涨超过 10%, 像 NASDAQ 指数也涨了 9.35%, 那毕竟到现阶段今天盘后这个道琼盘后盘三月份的盘后盘跌了1041点已经快接近5%的一个拉回，等于说又是已经形成一个静止的一个状况。那当然的话就是说这个后续到底美股的一个部分就是说钱也扎下去又是降息四码，又是丢了7000亿的一个资金要来做到这样子看这个经济能不能去救起来。这个当下我想这个依然在今天晚上这个美股部分还是要请各位密切做留意一开盘开低毋庸置疑，后续到底能不能去受到就是说形成一个叫开低的一个拉高，我想这个都还是有关到明天持续性这个台股后续的一个演进就是说上个礼拜有那个低点会不会又是形成一个持续性的一个跌破。那如果说这个波段挡住的一个实际上结果，当然的话你都可以针对一些已经只有产生买讯的相关个股来做一趟锁定来抢它的一个这个技术性这的一个强弹的一个动作，这是针对大盘。那另外我想我们就是说在这个阶段点，尤其是说我们在每一个近期我想每一个礼拜我想也陆陆续续针对一些卖讯的产生的一些标的也分享各位。那当然的话也希望各位你说你在当时你手中有这些持股的投资朋友们你都能够去做到趟安然的避开这一段修正的一个拉回。那所以说我想在盘势激烈变化的这个状况之下，我想这更凸显说各位如果说你手中有一套好的一个工具的一个辅助那这个工具我想它的一个讯
号，不管买点讯号，不管卖出讯号，都能够很轻松来协助到各位哈，透过这样子的人哦，这个讯号的一个提示哈，来采一个叫哦轻，就是说透过这种简单这个讯号的一个提示哈，哦带给各位哈轻轻松松的一个获利哈，该避开风险你避开，该赚的这些个股你也都可以说做到让成功的一个获利哈。那当然话，我想我们在今天哈，今天我们在盘中哈早盘哈，就是说在十点多有特别针对哈，到底这个时间点我们要带各位来抢反弹哈，你可以来锁定哪一些个股？那当然话，这些个股无论如何哈，还是要产生讯号的这个相关个股。那相对我想在上个礼拜之前哈，这个盘势哦快速做一个拉回哈，我想这一段拉回幅度也相当深，拉回已经哦高达这个2500多点哦，拉回超过20%哦，拉回21%哈。那等于说哦，在上个礼拜哦，这个是我包括礼拜四、礼拜五都在形成哦这个加速赶底的这个过程当中哦，那当然话很多很多的这些个股哈，就是说起起伏伏现行的做到让全面性破坏哈。那所以说我们在近期这个礼拜我们带各位相关操作的这些个股哈，等于说我们会根据这个哈它的一个极短线哈，产生这个极短线买讯的哦这个相关个股来做到让锁定哈。那或者说我们在今天一样哈，你还没有加入我们这个 Telegram 的投资朋友们哈，依然哈你都可以直接哈哦尽速做一个加入。那等于说我们在今天盘中早上这个10点多哈，依然哦针对两档这个哈快打短多个股，那我们也在我们这个 Telegram 也给各位做到上直接分享哦。那针对这两档标的哈，我想各位你都可以自己去看看哦。包括好像这个第一档这个8155的，像博智的部分哦，它这个极短线的买讯哦，产生在这个132块钱哦，132块钱哦。那当大话忘了，在今天这个博智哈，大盘跌400多点，等于说哈，它今天依然哦形成叫逆势的一个收红哦，收盘是涨了2块钱哦。那等于说哦，你就很简单的一个操作哈，根据讯号产生这个极短线买点在这个132块钱哈，那到今天这个收盘收到144块钱哈，哦讯号产生你做买进，我想到今天收盘呢，你依然哦都还是哦持续性的一个获利当中哈。那另外如果说哈，针对哈它60分钟的这个买讯，就是说哦它60分钟买讯是来到这个147块钱买点做一个产生哈，那大话今天随着这个盘势哈开高走低这个拉回哈，到它收盘哦，有小幅度的哈，所以做个小幅度的压回。那这个压回，我想我们一样带给各位哈，操作依然就是很简单哦，请各位遵循哈讯号的一个提示哈。买讯哦，连30分钟、60分钟的一个买点都已经产生，那对，虽然就有60分钟哦，它稍微压低一点点哦。那重点，我想我们的操作一样哈，根据讯号的一个指示，相对于就是说买点先要产生的一个后续哈，卖讯我们就静待它卖讯产生哦，我们再来执行这个卖的一个动作就 OK 哈，是针对哦博智的一个部分哈。那另外第二档是针对这档5215的，像科嘉部分，我想这档个股一样哦，极短线买点产生在这个49.05哦，49.05。那当然话哦，到今天这个收盘哦，收盘大概压回1%多哦，是相对于整个一个哈大盘的一个实际上表现状况哦，都是属于一个哈逆势抗跌的这种个股哦。那相对我想后续哦，如果说涨的话哈，我想这些个股哦就会形成一个哈率先的一个往上的一个哈上攻哦。并不是说哦，大盘就算大盘反弹，也不是说全部的个股都会弹哦。你当然的话，还是要针对哈锁定产生讯号的这些个股哦，会让涨还是让涨这些标的哦。哦，科嘉的部分哦，买点在这个49.05哦，到今天这个收盘哦，一样是这个价格哦。那60分钟线哦，它有做一个压回，那这个压回我想一样哈，你静待它哈，这个60分钟哦卖讯产生哦，卖讯产生哦，你再执行这个哦出场的一个动作就 OK 哈，因为毕竟我们的操作就是很简单哦，全面性根据讯号来执行我们该做这个动作就 OK 哦。那至于就是说我们在上个礼拜的一个操作，我想我们在上个礼拜也陆陆续续，礼拜四、礼拜五都有分享各位哈，包括哈我们在礼拜四一样透过哈这个工具哦。当天哦挑出来两档这个快打短空个股哦，那当然话这两档标的我们也带着我们会员朋友们哈执行这个反向避险哦券空的这个动作哈，包括这一档8150的像蓝帽哈哦，空点在这个29.75哦，那蓝帽哦上个礼拜哦礼拜四拉回快接近6%哦，礼拜五哦早盘一样
打到跌停板哦，两天就是10几%的一个价差哦。那当然的话，魏老师，我们在上个礼拜五都跟各位分享过哈，我们已经形成一个叫补空哦，补空的一个动作哈，哦，把它空单去做到让获利回补哦。相对，我想以今天这个蓝帽部分哦，今天大概又压回大概5%多哈。后续我想这个哈，今天它依然还没有形成一个叫破底的一个状况哦。哦，像蓝帽的部分哦，我们率先哦在礼拜五哦先执行这个获利哦获利回补的一个动作哦。好，蓝帽是如此哈，5536这个盛辉一样哈，空点在187块钱哈，这一趟哈，礼拜四拉回3块哦，礼拜五拉回12块半哦，那你说哦，拉回之后补掉之后，它也做个弹升哦，上个礼拜五的很多个股都做个弹升，那相对就是说哈，到今天哦又是压回大概5块钱啊，那你说哈，持续性哦，这些个股都没有去做到破底的一个态势，那等于说这些标的哦，你都缓了可以去密切留意哦，下一趟我想这个盘哦要形成反攻的那个阶段点，我想这些个股哦都会形成一个叫率先的一个哦一个做一个强攻哦，请各位哦可以特别留意这些标的哈。那针对我想近期魏老师，我们就说包括从上个礼拜哈，上上礼拜我们陆陆续续针对一些个股哈，产生这个高档卖讯哈。那这个高档卖讯，我想我们在当时分享给各位，希望各位真的哈，就是说你手中有这些持股的投资朋友们哦，无论如何哈，高档卖讯产生哦，你要做什么动作哦？就是卖哦，就是卖哦。那卖掉，我想这些标的，我想近期快速做拉回哦。像亚太哈，亚太今天又拉回大概5.7%哈，哦，到现阶段已经这个修正哦，大概一个礼拜已经拉回的话，超过20%哦，20%哈，20%不见哈。艾普，我想这两标的哈很离谱，等于说上个礼拜哈，从卖讯哈，礼拜一产生在这个138.5块的一个后续哈。上个礼拜哈，礼拜三跌停，礼拜四跌停，礼拜五继续跌停哈，到今天哦，今天收盘一样又大跌8%多哈，你快查了这，我想这个哈讯号能不能协助各位趋吉避凶哈？短短一个礼拜哈，差了35%哦，差34.9%哈，快接近35%哈，哦，价差是48块多哈，48块多哈，一张差了这，差没到5万。我想这个就是说你有工具哦，这个哈，礼拜是连续3天跌停哦，今天继续跌哦，今天跌了8%多哈。哦，我这个看各位哈，很多说融资操作者哈，早都已经断头哈，快接近断头了哈。高利哦，今天又是躺平哦，今天又打到跌停板哦。麦讯在69.7块哦，这一趟拉回到现在哈，今天又是打到跌停哦。上个礼拜四跌停，礼拜五拉回9%多哈，今天继续跌停哈，28哈，拉回28.6%哦。金相光哦，上个礼拜礼拜一哈，盘中过12点过后哈，产生它的麦讯哈，麦讯产生我想我们就说当时哈，也第一时间分享各位哦。115.5块卖点哦，告今天哦，今天又是跌停哦，上个礼拜有跌停，今天还是跌停哦，今天哦已经来到这个80.9块哈，拉回幅度多少？一个礼拜差了30%哈，30%模样哈，啊，所以说我想这些个股都说，各位当时我们第一时间分享那个当下，你能够哈卖掉的投资朋友们，我想哈快速做修正拉回这一段期间哈，从礼拜哈跌100拜喜哈跌快今天躺平哈，礼拜五跌停，今天又跌停，我想这个全面性哈你都可以去做到让成功避开哈，那甚至包括魏老师我们在上个礼拜哈，在2月17号、28号哈，针对当时陆陆续续产生卖讯的一些个股哦，像细创哦，卖点产生，我想你到今天没有卖哦，差了多少？差了42.5块哦，一张差4万贵哦，金鼎差81块钱哦，一张没卖哦，差了多少？差了81000块。哇，这个就是说哈，都能够你透过这个工具，第一时间很明确的告知各位哈，买点在哪边，卖点在哪边。我想不仅仅哦，都能够很轻松协助到各位哈，趋吉去避凶哈，避开这段快速拉回哈。自贸哦，到今天差了50块钱哦，一张差5万哈。惠特哈，到目前呢差了36.4%哈，但是就是说哈，你之所以会买，也要会卖的一个重要性哈，因为毕竟魏老师我们就是连续好几个礼拜，每一天特别跟各位强调这个卖的一个重要性哈。无论如何，就是说各位你有这个工具的辅助，我想这个个股哈，哦盘势快速做拉回这个过程当中哈，你相关的一些标的哈，早都已经哈该卖的一个部分，你都可以哈迅速去做到像哈这个收回资金哈，
高档先卖的一个动作哈。但话这一段快速这个拉回哈，相对你都可以去做到它安然的一个度过哈。那所以说，我想针对就是说这个阶段点，尤其说到目前为止，如果说各位你要套牢一些持股的投资朋友们哈，毕竟啊，经过连续快速加速赶底之后的这个台股哈杀回之后，我想这个后续哈这一两天就会形成一个哈哦这个哦修正这个护乖里过大的这个技术性强弹哦，那这个技术性反弹弹上去，我想并不是说我们的重点不是要各位去抢这段这个反弹哦，弹上去哦，进入到哦逢压力哦，因为毕竟现在绝大多数的个个股哦层层套压，层层套压哈，那我想我们就有一个实务的操作哈，还是请各位哦趋势为重哈。多头市场我们做多，空头市场我们就采一个叫反向的这个避险操作的这个动作。那所以说我想后续弹上去逢压，我们依然带各位去执行卖兼空的一个动作。那所以说我想这个阶段点迫在眉睫，我们这个礼拜空补先翻多之后，后续弹上去之后，无论如何我们会再执行这个下阶段的这个反向这个避险的一个动作。那等于说我们在今天特别一样有提供给各位一个很短天期的这个，我们先你参加两个月，那魏老师我们再挺各位一个月的这个迫在眉睫的这个活动。那这个活动相关信息，我想请各位你都可以直接来电来做个直接的一个洽询哦。好，今天我们告诉段落，谢谢收看，明天见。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